还不会画荷花的，给我站住，我不信教不会你，画个椭圆会吧，条数红加朱标，在旁边画上花瓣会吧，再用胭脂加深尖尖，藤黄加三绿，画出小荷才露尖尖角，再画出荷梗，点上花心，勾上叶脉，点出荷梗上的小刺，最后题字盖章，一幅明艳动人的荷花就画好了。关注我学国画。